这件坎肩儿是你做的吗？嗯，是民女做的，亲手剪裁，针针刺绣。嗯，做给什么人的？做给一个贵妇人的，啊，应该说是贵妇人为她丈夫所定做的。可是，怎么会到皇上手里呢？ 还剪成这副样子。你是原作的人，你看到了是什么滋味？主贺焚琴。说得好，我还喜欢。你只此一件吗？还有一件。哦，好啊。送给了一位朋友。 你那位朋友想必也是爱风雅，懂得意趣喽。他不识字。粗汉子。<笑>能够珍贵这份心意，就是不是意趣，不是风雅，是一点也无伤的。这个人与你量不平常喽。算是知交。谁？ 民女不能讲。讲，他与你有什么过往，有什么关系？他不是你的男人，他不是你的丈夫。他就是替你抢劫金绣贡品的那个贼寇嘛，砍了他。该砍的是民女。你扛不了，你扛不起，你愿意替他死吗？如果这件案子非死一个不可，吾真不想牵连。 你是一个百姓，一个百姓就能把土匪跟圣旨相比吗？天下事有时候不是比较，不是取舍，只是遇上了，情非得已。把他交出来，把案子交出来，不然，你说的对，主贺焚琴，就算你是一块玉，告诉你，我要玉石俱焚。皇上，您的风雅。 您的意趣，天下闻名。不能无法。大清朝皇帝读的书比哪个朝代都多，比历史上哪一朝都好。康熙、顺治、雍正、乾隆，以及以后的皇帝，念书之勤，念书之多，历史上无可比拟。大家都说，武则天，宫里面所有人在睡觉，皇子已经一展白纱灯，进了隆经门，南书房，开始读书写字了。假的吗？ 天下知道，那为什么皇上您没有读到一个人字呢？没有人字，没有人字，现在哪有活着的金吾珍？人字要二人呐！教教我试试字，能看个信，或者能看些刺绣什么的。我啊，太不成了。没有人字，现在哪有活着的金吾珍？人字要二人呐！ 在房中哎，绣团龙啊嘿，忽听见门外有人声啊，窗户外头吱嚷嚷啊嘿，嚷嚷嚷嚷嚷，嗡嗡嗡嗡嗡，嚷嚷嚷嚷嚷，嗡嗡嗡嗡嗡，嚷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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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是老爷俩跟菜干上了。得了，咱们给皇上谢恩啊，好，祝皇上万寿无疆。下去领赏吧。哎哎，春喜，来。哎，皇上怎么了？皇上这么不开心，少有哎。哎，那当然了，皇上是很累的，每天看奏折看到半夜，没睡一会儿又要早朝了。又是哪儿长虫了，哪儿长水了，哎呀，麻烦死了。哎，春喜啊，你想个办法，出个点子逗逗皇上啊。哎，对呀，你发现没有，皇上怪可怜的。嗯，我还有什么点子啊？死噱头皇上都看腻了。哎呀，春喜，你脑子比我们机灵。哎，你想想办法吧，皇上一乐就行了。哎哎，春喜，
去去啊，去。那你跟我来。万岁爷，前一阵子啊，我跟人家学了点戏法。什么戏法？万岁爷，你看着啊，这是一条手绢，我要把这条手绢呢给变不见了啊，看好哦。哎，哎，好像真的哦。哎，吃下去了。哎，没有了。哎，怎么会在这里啊？好哎，蠢！你快想想办法。哎，皇上，那个茶馆的鼠来宝啊，数的不好。贾里我呢，学了一段新的鼠来宝，真的很好听了。皇上您听着啊，您说好，咱就好。贾六来段鼠来宝，您生气，奴才戏，就算奴才拍马屁。好四爷要保重，您一生气天地动，瞎胡闹耍个宝，笑脸总比本脸好。行。哎，皇上还是不高兴，就是啊，想办法呀。这。保住生猪头，皇上笑笑口。皇上，您笑一笑吧。我笑不出来。万岁爷，您怎么了？我也讲不上来。皇上，案子不是破了吗？破了比不破更坏。啊，更坏。狄大人，曹大人到。进来。皇上吉祥。起来。谢皇上。皇上，明朝末年李自成是怎么造的反呢？流寇李自成做百姓的时候，老婆偷了一个杀猪的人，后来官司打不赢，一气造反。那是为了一个女人开始，终于逼死了一个皇帝。为了一个女人，终于逼死一个皇帝，可以这么说。我大清朝是怎么打出的天下呢？哦，天降英明，众望所归。我大清朝是以十三副咒甲打得天下江山。对对对，十三副咒甲打得天下江山。太行山抢金绣贡品的只有十三副咒甲吗？这何止啊。如果为了一个金吾珍，他们不会造反吗？这案子破了。案子怎么破的？只抓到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人，那绣品是怎么到她手的？谁抢的？谁转的？你们是不是要等这个皇上去查去打呢？你们有点心没有啊？不用行，金吾珍是不会招的。皇上，金吾珍不要你们管，你们外面的人把抢的人给我找出来。金吾珍身后还有人。有，有。你怎么知道？想嘛。想。金吾珍不小了，饮食男女，人之大欲存焉。你哦，本来嘛。哎，不过如果是他的男人，一定是儒儒雅雅的，懂得他刺绣那一套。不一定哦。我猜你一定见过他，因为你常去。见过。真的？金吾珍没结婚，有男人，两个人偷偷摸摸的，怎么会被我撞见呢？是见过，我没说，皇上还在追问呢。啊，你对金吾珍有什么印象？
该不是坏人吧？和坏人扯不上嘛。我看怎么样啊？丑。丑啊，皇上，您还想的那案子啊？作怪，脸上有凶相。会吗？他说他有个知己。知己？男的？嗯。皇上，您跟他说了些什么？我说就算他是一块玉，我抓到土匪也要他玉石俱焚。你见过他的男人吗？没有。一个不识字的男人。不识字？嗯。是情啊。不识字是什么情啊？胡扯。有人识字却不是情。我永远记得你，你是哈达钦拉的后人。这是识字的坏处。哦。识情的人只记得他的女人，一个把自己什么都给了他的女人。哎呀，讲得心酸呐。一个女人不能嫉妒，除非无情。九爷，九爷，九爷，小爷回来了。九爷，小泉，怎么样？太监总管李一口回绝啊！一口回绝了。他们说了，再让你进宫的话，什么娄子都闯得出来啊！钱行得通吗？钱再多也不行啊，人家要命啊。九爷，就让我去求求总管理吧。你要是能见到他老人家，算你本事。什么跟什么嘛。是不是就因为我跟那个宫女动过手？对，有人看见了。如今究竟捅什么娄子还不知道呢。你们见了面，该讲的都讲了吗？没说的。九爷，明天一早打马回山。哎呀，小爷，你就是知道回山，九爷他有他的难处嘛。我也不是有什么难处，只是小爷，师爷，我曾九无恶不作，没错，可是我从来也没有亏待过我所有的朋友。我跳下窗户，到了大牢，豁出一身瓜，敢把皇帝打。金武真对我说了几句话，我想了一天。什么？他说没有交代，没有事，连我那些话都不必说了。他说你回去做你的土匪，你扯进来一扯就是一山子的人，男男女女，老老少少。他说我可背不起这么大的担子。他说我就死在这儿，我什么都不会招的。这么说他用命来护着太行山。既然这样，人家义尽，我们为什么不人质？兄弟们，豁出去了！对，豁出去了！见九爷，住手！放开他！谢九爷。什么事？这人多，这里都是自己人。九爷，明天别出门，有人要见你。见我，穿补子，官。东城西城17路人马保镖护卫，请九爷先派人与我同去，以便记忆。九爷，我去。九爷，我去。Thank you.
手了。我已经不知有多少年没有扎过手了。灯不亮吧？